台股新攻略，带你掌握全世界。投资朋友大家好，新年快乐哦！这个漫长的春节假日终于过了哦。那台北股市今天没有让大家失望哦。其实你看看美国股市啊，就是费半涨哦，就是费半涨哦。那费半也很奥妙，费半就是独涨晶片股。那晶片股啊，哦，这个还有点差别啊。哦，不是半导体都涨哦，哦，半导体是部分涨而已哦。你看那个美光还大跌哦，然后 AMD 超微平平呢，就只有这个美国的科技股当中，就是只有涨费半，其他的都平平。标普道琼还跌，小跌。然后那标普呢？标普跟纳斯达克小涨，小涨，哦，那。但是费半涨差个5.2%，我大概算一下啊，到今天就是我们过年期间5.2%了，那因为涨，可是全部涨到晶片，晶片，所以台积电涨在 ADR 涨10%，所以它是以辉达做中心，然后美超微，因为美超微接这辉达的订单是给美超微的，然后牵动到台北股市晶片的台积电啊，然后这个晶片整个都这样互相冲击，然后 ARM 安谋啊。哦，之前过去这两天算了，就这是在这连假当中一度有涨了一倍，3-4天涨一倍，啊，这个把日本的这个日本软体银行啊，因为它投资 ARM， 哦 ARM， 然后日软体银行软体银行集团股票也大涨，那但是软体银行在日本是权重很大的，所以日本股市也飙上去，这样，可是韩国股市就不怎么样了，哦，这差别就是这样子，知道吗？就是以辉达、台积电。应该讲辉达、美超微，然后台积电，然后ARM。那台积电涨呢，就把这个设备类股 AMAT 应用材料啊，财报也不错了啊，哦，应用材料再拉上来。可是爱斯摩尔不怎么样，所以这个的，然后美光也不怎么样。所以你看看，待我们来看呐，啊，待我们看看那个，你看那个第一轮股票哦，然后来帮人按赞跟分享吧。但是这里面呢，哦，当然投资朋友，你不用。你简单想就知道嘛，台股创历史新高，今天大概将近5000亿大量，那多头是存在的，可是有一些风险危机一定要跟大家讲。我不是跟你讲，说就怎么样，就好像投资朋友今天问我说，老师，你不是说台积电上长荣下？对啊，长荣今天就跌了，那我不应该去追台积电？当然不应该啊。台积电干嘛？刚才7%，台积电接下来要涨的几率不是很高了，大概就在这边而已，这顶多在几十块钱而已，700多块、几十块钱啊，不盖贼了，真的没有很大了，很多了哈。好，那参加我的 LINE 吧，哦，有什么问题就疑问了哈，欸，不要乱去做空，先不要乱做空，但是不是没有机会的？待会我们跟大家讲，哦，大概的时间点在哪里哈，哦，一定会拉回。美国股市也没有了，美国股市标普啊，越涨的东西越来越窄，这是不好的情形。可是这个窄里面就更窄，本来还有七巨头科技股七巨头，现在是想办法能够那个伯克夏哦，一打到前10名来了哦，那个礼来制药打到前7名来了，看能不能这样。不过特斯拉、苹果都不好，苹果那个头盔有没有还被人家退货，哎，这个都。所以那个投显示器概念股大家都要小心了，什么光学概念股要小心一点啊。不过一个重点啊，下礼拜一的中国股市开市啊，哦，是不是有这个机会哦？这个全世界美国股市能不能有这些？毕竟那个 CPI 是涨的，然后很多东西都不一样了啊。那填表来参加我们吧，哦，那填表免费的啦，免费的啦。哦，至少新的一年的话，投资朋友。我今天我先跟你下一个结论啦，今天涨很多的创新高的不能追啦，没有涨到的啊才可以做啦。按照历史的经验，台股指数创历史新高，再涨的空间，短时间再涨的空间就有限啦，顶多一个月时间，指数就会慢性拉回，美股也一样，顶多一个月时间，美股慢性拉回回档，那才是真的好买点。但你现在布局的一定是补涨股。这样懂意思吗？如果现在一路涨到5月份，那美股就不好了啊！
我们讲的惯性定律就会被改变了啊？怎么也有可能呢、啊？因为担心下半年的话，那个川普如果出来竞选总统啊，川普民调要比拜登高，那全世界都很头痛啊。因为川普，你看到川普的言论，你就知道了啦。全世界搞不好想说上半年赶快涨一涨，上半年再收啦。这个再怎么样，就因为担心川普啦。那川普民调，谁叫拜登的民调那么低？啊，美国人正在讨论说，这两个总统年纪都这么大了。对，那拜登的这个身体问题一直被拿出来讨论了哦。好，我你把这个填一填了、啊、哦，新的，过年后你要涨补涨股啊，谁要去追高台积电啊？你想嘛在，那指数干嘛？大刚跟那500点没去耶？没有嘛，明天开始就不太涨了啊，明天开始就不太涨啊，这就慢慢涨，涨慢速度变慢，一个月左右有可能转折，为什么呢？我们等一下跟大家讲。最主要是第一个是这个。这个啊，黑天鹅指标啊，走来到历史高点。当然，这两个差0.0几啊，哦，那0.0几啊，哦，170啊，哦，170。那这个点呢是2021年，当然几个月之后就来到2022年的话，就股市就崩盘了。这个之后股市是崩盘了，2021年的高点。之后几个月之后，股市崩盘，就是2022年崩盘。那现在又来到这个点，我们不是说股市会崩盘，也没那么快。但是你突然间来到历史高点的话呢，这两个位置一样啦，那一定有玄机嘛。因为美国股市如果越涨越窄，就那个辉达，然后那个。也大概只有辉达，其他的都市场都不怎样。等一下我们看图表，但是这个有疑虑啊。上次这个之后就造成之后几个月过后的2022年的股市崩盘。哦，所以这也还是具有参考的这个标准了、啊、哦。好，那呢，美国债券殖利率，这个美债国债殖利率有没有上来了？当然还不到，但是这个怎么上啊？哈，目前美国股市只是。这个联准会只是要什么时候升息而已，本来说3月，后来说5月，现在说下半年了，因为 CPI 啦、啊，这个都要原油也不弱啊，对不对？这个还会变嘛？但是目前没有说要升息，只有降息推迟而已，就是延后而已哦。那美元指数呢？我说过，美元指数其实美元指数涨哦，标普是不怎么样啦，就只有涨到费半而已啦、啊，哦，美元指数也在这个大关了、啊。哦，这个大概我说105，它突破的话，这个会继续涨，哦啊，这个继续涨，美股就会存在一些风险，因为存在风险，所以造成这样子，黑天鹅指数有没有来一下历史高点，哦，这个就在前天呢、啊，哦，昨天还好，昨天也拉回，前天来到历史高点，你看这个位置就知道了，这是历史的最长的图形的图，这个历史高点之后崩盘。每次过高点的时候，这个美股都崩盘过，哦，但是不会马上啦，不会马上啦，对吧？那最好就是一个月之后缓步下跌，一个月之后就3月20号，然后下跌之后，然后再到5月份涨上来，多头年最完美的结局。指数跌不见得是空头，你涨多了就创历史新高，别拉回啊，哦，好，那最好是这样。那如果现在还能够一路拉到5月份，那下半年反而危险了，反而就危险了。这时间波的论调就又按照规矩来嘛，哦，美元指数，好，道琼呢？道琼就没有再创新高了，哦，道琼没有再创新高了。你看这个，3天前创新高就停下来了。那但是至少道琼曾经创历史高，目前全美国四大指数只有纳斯达克。就算这个点也没有创历史新高，就是它唯一还没有创历史新高过的，还没创历史新高过。那费半是创历史新高，但费半第3天前一个十字线，那这个为什么跳空下跌？就是因为那个 CPI 指数嘛，就是因为这个，然后这个飙上来嘛，这个飙上来就这里啊，所以当天你也吓一跳哦，费半啊，但是费半晶片股还是最强的。我说过，上游晶片，下游终端应用，那上游终端应用不管怎么样，哦，它当然美国这个大型科技厂一直在裁员啦，思科最近要来到台湾裁员了，都在裁员啦，
因为你用了 AI， 这 AI 的风险就在这边，所以 AI 的这个监管的范围呢，就现在美国就是肆无忌惮，美国就是不管你怎样，我就让你这些大厂全力发展 AI 没关系，才有辉达的这个晶片长成这样子啊。我们美国肆无忌惮，美国摩擦，哦，但大家都在监管，他不想要搞这一套啊，反正他就是让你快速发展啊。啊，什么时候监管就对很重要，啊，会不会来不及，啊，会不会到了下半年，连这个，因为他们也要选举了，啊，好，那标普呢？来，标，我们的费半也是这样啊，我们的谈大都以标普啊，标普啊，哈，标普这个啊，哈，这条是200日移动平均线的，我们就不讲它内容怎么样，标普是在这边绕，你看也是它在这边绕嘛，那三天前创历史高点。有啊，然后开始黑棒，然后跳空，然后回补缺口而已。哦，就是昨天稍微小涨一下。好，投片哈，那标普啊哈，标普这一条是200日移动平均是最美国股市最重要的长线，最重要的均线，所以你涨上来，那股市有一个那个实物的这个标啊，叫做乖离率。哦，乖离率，这个就乖离率。哦，这乖离率，这乖离率，乖离率当大乖离率。超过 13% 的这200日乖离率是针对移动平均线的啊，这个我下一次这个技术教学会讲啊，乖离率是针对移动平均线的乖离率，乖离率 13%， 乖离率 13% 就拉回，乖离率超过 13% 就会拉回，按照那刚开始 13% 的时候它会这个高档和高档啊，哦，所以标普注意乖离率超过 13%， 这 13% 是以200日移动平均线，所以会有拉回的疑虑，所以的市场上这个就是其这量指数就是那个指数的空单啊，大于多单啊，那股市在涨啊，可是这个 K 量指数不断创新高，表示说有疑虑嘛，有人已经在低档放空在等它了，有没有？哎，这一两年呢，啊，这黑天鹅指数的操作者有没有赚翻了呢？哦，一段一段的都赚翻了，哦，股市虽然在涨，黑天鹅指数创历史新高，哦，对，股市在涨哦，黑天鹅指数创历史新高啊！有人看到了什么？那我再跟你讲哦，黑天鹅指数创历史新高啊，有没有？这我没乱讲的啊，170.5啊，哦，啊，昨天拉回了，哦，昨天什么拉回？好，那乖离率超过 13% 它就会拉回，慢性的拉回啊，最好你看这一个月两个三个月，如果是这样拉回到五月份再大涨，但拉回过程没有关系嘛，有些股票所以补涨股才是宝贝啊，按照历史的结构，台北股市创历史新高，接下来一定是补涨股飙涨的，好，辉达就他嘛，你看辉达那么强，有没有？就他嘛，就会这涨，等这个过年期间就涨了大概10%嘛，哦，那台积电呢？哦 ，ADR 涨超过10%嘛，啊，这是台北股市今天涨500多点呐，啊，都是他贡献的嘛。下去呢，啊，当然呢，他就把美超也真的太强了，涨了40几40-50%了，哦，这里涨了快一倍了，从低档这里涨了快一倍了，从财报公布都突破这里涨了快一倍了，哦，那过年期间这几天呢，又涨了大概60几%有吧？哦，60几%有吧？哦，那这个很特殊，这个是从这个跳空上去，这个公布财报1、2、3天涨一倍，从这里，上天从这里涨了快一倍，从这里，但是这两天有拉回了，它是日本软银投资的，所以它的联动就是两档，在我看来，第一档一定是3035的智元，一月营收也不好，年减月减啊，是不是一样今天涨停啊？那另外一档啊，应该就是威盛，威盛没有动到，应该机会来了，这种补涨股才有机会了，哦，安博，哦，就其实我们在讲就这三档，辉达引领的台积电，那台积电就牵涉到台湾就牵涉到台积电概念股，这台积电今年呢，啊，另外一个风险啊，是它的资本支出是比去年少的，资本支出是下降的。那么要涨什么？跟台积电有关系的，你要涨什么？一定是涨科瓦斯啊，因为全这个日月光这些都涨上来了，就是今年大家都在拼科瓦斯。对于这个
辉达来讲最缺的也是 CoWoS 啊，是这一块啊，你要搞清楚啊，不是有的没有啊，设备那些的这个的，你看那个艾斯莫就不怎么样啊，当然它也有涨啦，但也不怎么样啦，哦，就财报公布就不之后跳高之后没涨，就这几档再看一次哦，它跟它，好，那这美股七巨头的是它，哦，它大涨哦。接着我们看美股七巨头，这你看，这个它虽然大涨，有没有？但是它昨天勉强，本来的连到前一个交易日这边呢、哦，你往前推的话，过去交易日是跌3%，啊，昨天好不容易涨个4%，就是补回来了啦。所以在我们过年期间，它是没有动的，它是没有动的。啊、然后财报公布是在这个地方，财报公布在这个地方，所以在财报公布之后，它也没有创新高。就这边哦，超伟哈、哦，所以不是好。那七巨头的辉达，那接下来呢？接下来呢？哎，这美光啊，不是七巨头，美光是这样。所有的这个，因为 HBM 这种记忆体储存的哈、啊哦，叫做 HBM， 都被海力士扩产。你看我讲过，大厂扩产对小厂是利空。那这个部分的话，美光也不过占13%而已。扩涨13%而已，那其他的呢更少，所以你看美光这个样子有没有？你看我们台北股市的2408，这是这样子啊，你看今天是破低哦，短低啦哦，2344的，所以半导体的最上游没有，因为就半导体的库存还是有它的疑虑存在嘛，所以这个就这样子啊，所以美光也不好、啊，你看美光也不好啊。那我们再下来看哦，好，那微软呢平平啊，你往前推上，我们在过年期间可见这七八个交易日有没有，它是平平啊，哦，就到昨天本来到昨天不算的话是小跌 ，Meta 也是平平的，因为它这个跳空上是因为基本面好，又加上十字库藏股，那过年期间它也没什么涨，哦，没什么涨哦，然后呢，谷歌这是在财报公布之后，它也是还没有完全回补缺口。所以大概你明显看就是辉达在表现而已啦，啊，亚马逊，因为最主要贝索斯过去四个交易日天天大卖，当然他有他的用意啦，他是创始人啦，他已经不是 CEO 了啦，哦，贝索斯连续大卖，用大卖形容，他也是平平，这个跳空也是财报公布就进入市场，所以现在等下个礼拜辉达的，有没有？我这边不知道有没有写辉达。对，2月21号日盘后的财报，等到财报，下礼拜的财报，等到下礼拜的财报，有没有？好，那微软就七巨头，当时就只有很明显的就只有辉达在动了，其他的也没有差，不是差了，就是横向整理了，哦，那苹果呢？苹果就真的头部就有一点出来了，听说那个头显示器就属于那个 Vision 的这个什么？就我们这元宇宙的头盔啦，人家说太重了，太重又太贵了，所以有被退货的情形，出现退货，他说昨天大家都涨他才跌，啊，这个样子有没有像头部？有，啊，如果再跌破的话就大头部。他今年要等到 iPhone 15了， iPhone 15我们不知道了，但是上半年呢，啊，他的就是那个头显示器啊，所以大家嫌他太重又太贵，然后那个 Meta 也是做这一块的嘛，就一直笑他，你那么烂我们的才好，对不对？你做得很烂啊，那现在就等苹果能不能讲出 AI 的什么东西，要有 AI 的东西你才有前途啊，可见那个头显示器啊，那股价就这样子嘛，有没有？股价就这样子嘛，哦，这个不能骗人的哦。然后特斯拉也是这样哦，所以我说我们刚才看那么多，只有很明显就只有辉达在涨，是辉达引动台积电、那美超微还有 ARM 啊，这就是绕着这四档股绕着台北股市今天涨500多点啦，啊，那相关连带边的都涨上来了，哦，但美国股市这个减肥药持续创历史新高，你不要以为只有 AI 啊，你不要以为它小涨，它涨十几%，过年前涨了10几%，哎，过年前涨了10几%呢，公布财报开高走低之后再创新高，这涨都涨10几%呢，你我没有乱讲哦。
所以全世界这个，然后台股创历史高，补涨股将更飙，这是历史经验。创历史高靠的是权重股，那创历史高开始进，它不会天天创历史新高，可能明天就拉回了，搞不好拉回一两百点呢，对不对？然后就开始换补涨股了，补涨股了，因为创历史高不能说是空头。好，还有一个地方更诡异的是中国的上证指数啊，我们二月五号封关，它好像二月八号吧，它往我们四个交易日了，啊，三个交易往我们三个交易日，往我们三个交易日，它从这里啊，从这里到这边涨六趴，这红棒涨六趴，从这里有没有低档弹了快8.7%？同学们，你有没有注意我讲什么？过完这年，中国如果开市，是不是如果它大涨，一定是补涨股的意思。所以啊，创历史新高股票变慢，补涨股会更飙。中国大陆像这个就是补涨嘛，才能够一个上证指数从低档才短短四个交易，从低档弹了8.7%呢。当然它是破底嘛，所以只要轮到补涨股的话，一定是飙。那你以指数来讲的话，以指数概念股就会变慢了，因为指数创历史新高，按照历史经验，创历史新高的补涨股将来会更飙。那补涨股在哪里嘛？好，那我们来看元月营收，现在45档，那今天大概应该没有什么要公布的啦，大概这是2月7号，那今天15号，那再补充一下，总共45档。营收一月份已经创历史新高，去年的十二月，就前一个月十二月份啊，是92档创历史新高，到目前只有45档，这是2月7号统计的35档，就我们封关之后统计的35档创历史新高，有没有？到今天是45档，这里面谁最强 ？AI 电子，还有呢，生技医疗。我们看哦，我们再来看哦。这当然，我们先谈这个，就年减了，这最主要是月减比较多了，可是它还是年增啊，它还是年增。那今这个线本来怪不得它上次过不了，因为大家可能知道它，这有人知道它月减，它50%嘞，啊，可是如果来讲，可是它去年一样获利创新高啊，那去年呢，它一月还是年增啊，只是月减而已啊。那去年还创历史新高获利啊，到成绩到十二月还是创历史新高，可是本来的一月份它就是营收本来就是淡季嘛，所以才会月减啊，可是它一样年增啊，年小幅增啊，所以合理的话呢，未来三日它要再跳上来，说不定这个月减有没有今天这一根啊留下影线的就怎样，就是利空出尽了。同学们，我跟你讲，股市啊齁，要留意是个利多不涨，最好的选股啊，就利空出尽了，利空出尽就不会再跌了嘛。所以它上次突破没有成功，原来就是大家可能有人知道说它月减，是十二月份大一月份大家都不好了。你看那3035的资源也是年减月减啊，它不是今天涨停板，就是一个题材而已嘛，那美国资安啊什么的都还是很强。今天因为没有空，没有办法那都那样图表给大家看，所以又来三天是关键跌，我们是还是要讲啦。好，深茂，这是我上个礼拜跟大家讲 CoWoS 概念，因为它有最个特殊啊，因为席价你看看一路在创高啊，所以今天的深茂有没有开始来了。你看 CoWoS 才是重点，你要记得我讲的，今年 CoWoS 细光子啊，台积电周边的设备，那这一次涨，这一波再涨了就差不多了，因为台积电的今年的资本支出是下降的。台积电这一次拉上是跟着辉达这样动的晶片，可是台积电今年的资本支出是下降，你跟台积电设备厂有什么关系？那台积电唯一在扩厂最需要的啊，包括这个智业光全面在施展什么？CoWoS， 那 CoWoS 的动作，因为它是席的概念，这些都要需要用到大量席的概念，所以席价是 LME 金属里面最强的就是席啊，一定有道理的。你看这股这过创新高啊，
那特别在今天呢，开始上来了。哦，那个，而且这个创新高，你比照嘛，就都要过这高点，所以它应该过什么？过这些高点了、啊，过这些高点了、啊。啊，你懂啥意思吧？因为这个都上来了，都上来了。哦，这样同意思吧？哦，最主要它嘛，哦好。那就补涨股嘛，前顶。我跟你讲，前顶怎么突？去年最强的就是华星光，才轮到前顶。去年前顶起来，那最主要是这个嘛，华星光有没有？华星光，那是上个礼拜年假之前啊，那今天也慢慢在上来了。那去年它最强啊，今年轮到它，那它的关键点在这一档，在这一档。就我讲的叫应用光电。就是因为它嘛，它还没有创新高啊，可是它已经慢慢在逐步的走强了。它在美国股市是轧空股、哦，所以还在养，还在养空哦。你看，这就是去年就这一段嘛，那六块涨到二十几块，该死人哎，有没有？那就造就了华星光，华星光这一段嘛。但因为这个还没有涨那么多嘞，这个有没有？对啊，这个是那现在要开始要动啊，因为它没有创新高，所以就由它来带。由他来带，看一下前顶，前顶跑进来，这由他来带，所以感受得到没有意外的话呢，这个应该就是最佳买点了。我们可以再等一等，但是好戏要来了，好戏要来了。好，那我叫你不是跟你讲说你需要你来加入我的什么填表嘛？上个礼拜不是跟填表啊？对，我不跟你讲这一档吗？叫做广达，2月2号嘛，好不好？就封关前夕嘛，股价历史创新高 ，AI 伺服器的海外 AI 公司，它是 AI 伺服器最蠢的，最有机会跟上美超伟的。那2376的是因为搭元月营收创新高，还有搭上比特币啊，但是我还是认为它是最好的哦。跟大家讲这一档，就这边跟大家讲了，上来了，有没有？就上来了。还有这个台北股市，其实你都没有注意到，过去这一将近一个月来最强的，居然是生技股当了这种股票。还有呢，这是新药，你看这个价位1994999，那涨得那么快，你看原来1999吃到饱，就399吃到饱了，这就快要一倍了嘛，也一倍了嘛，哦一倍了嘛，哦是这个，而且我们刚才已经跟大家讲哦，虽然说美食跟那个他们的这个营收是因为本来他们在像那个宝瑞要扩厂的过程当中，一定会遇到当这一两个月营收稍微衰退，有没有？这一月份最强啊，是他嘛？所以你看，我不是跟你讲吗？35档是2月7号封关，我们已经封关了、啊。2月7号有没有 AI 电子、生技医疗最营收？哎，然后我刚才跟你讲这个预展，什么一倍了？然后呢，顺药也一倍了，顺药也一倍了。谁说？你有没有注意到？是过去这一个月涨一倍的股票并不多、哦，一倍了。然后这档股票又跟它有，这档股票跟它有关系啊。承德持股顺药接近35%，轮到它嘛？啊，营收也不错啊。只是他投资他，当然他有这种你投资别人就有要认列的东西啦，对，他也是蓄势待发。那美食诺德那个跟这个李来跟诺德持续创历史新高，你说这不会动？当然我说过嘛 ，AI 伺服器 AI 三雄涨，他们就拉回嘛。这个宝瑞也是一样，对，他们就拉回嘛。台积电涨啊，这个航运股就拉回，但是航运股我今天忘了列，航运股今天已经有点不一样了。你看那个26，我就跟你讲说，货柜轮要等上证指数开盘之后怎么看哦？但你看这个都开始涨了，因为。低基期的就越最有机会，因为这个都开始涨了，所以要涨补涨股，
还有不管怎么样补涨股才是机会了，哦，才是机会了，哦，我们明天再跟大家讲海运那个散装轮不要做，不，这个货柜轮先看它看着看着就好了，大家要做散装轮 ，VDI 指数也都涨上来，你看智远也是年月双减啊，那这微生为什么涨个差那么多？都是啊，都是 ARM 的概念股啊，所以我认为这快上车，哦，就是补涨股才有它的潜力。这个只要过这个不得了了，三五成了，这个要再持续创新高难度高，因为它创新高了，要用这个方向理念去查。本公司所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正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观众朋友请勿看节目跟单操作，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